是布雷类的，所以这个也买一个。解答到你们就是台日情侣是怎么样吃火锅的了。到都跨不一丢啊，你们就知道以后不要乱买东西。它都要加热之后，就是跟这个拌在一起，亮晶晶像新的一样哎。已经开始卖冬装了耶，我的妈呀！我本来想说要来买 T 恤的，结果 T 恤都看不到，可爱啊！给你们看，像这样白色的，超可爱。你讲呢？豆。为什么我们每次都是来吃，就是吃寿司？我真的觉得超级好笑，但是又会觉得平常在家里面做那么多东西可以吃，然后又会吃就是泡面什么的，其实好像放假好像真的是会很想要吃旋转寿司啦，我自己啦。哦哦。哦，这感觉好像蛮好玩的。可以看一下跟谁对战，这样夏天真的过了耶。哎呀，好可爱啊，太可爱了吧？不知道，可是夏天已经过了，现在已经冬天了，应该也抓不到虫子了，要等到之后了。这也太难了吧！今天的主要目的就是哈根达斯的冰淇淋。我最近突然很喜欢吃哈根达斯，不知道为什么。我现在才发现，原来我平常吃的冰淇淋比哈根达斯还贵，所以我今天想说买一点哈根达斯。どれがいい？啊，両方買うの。大人才做选择，不，小朋友才做选择是吗？他说两个都要买。好的。想了很久，决定买这个。这个他们的期间限定。还有其他的，但我觉得这个感觉最好吃。期间限定有草莓跟巧克力跟抹茶拿铁，没错啊。怎么办？那不然买一个好了。这个也买一个。我最爱吃布雷类的，所以这个也买一个。这个是每次都会买的，这个。OK， 买了最喜欢的冰淇淋。4個ある安いね。安いかな。あ、でもあ、6個、6個ある。安いでしょ。有点小，但是刚好我每次都是喝完酒之后会想要吃甜的，所以刚刚好，不会太多。我很快就会吃完的啦。哈根达斯们，你们都在这待着哈。耶，哈根达斯的天堂。成功，这样有解答到你们就是台日情侣是怎么样吃火锅的了吗？辣的跟 miso， 因为他比较喜欢吃肉，所以我们都会准备比较多的肉，然后跟菜盘。菜盘的话，就是我很喜欢吃马铃薯加在这个里面。男朋友就是摩亚西跟哈克塞还有肉，他就可以吃很久这样。锵！就是很多网友都有留言跟我说，你是不是真的应该要买一个新的？然后我就一直很逃避，原因有很多，就是因为我就觉得最近不是
日本欧蹦 Kikang 嘛，就反正就是我们就很忙，然后我后面又有很多，就是我年末后面有很多要花钱的行程，其实买这个根本就不贵，但是我就很懒得，因为我就想说要买个好一点的啊，就是要买个全一点的啊，所以大家跟我讲的时候我都自动忽视忽视。其实我的锅子真的用很久了，所以你们应该就知道我这次买的就是锅子这样子。要给你们看之前的锅子的话，你们一定就啊，因为每次煮饭影片的时候大家都跟我说，天哪，那个锅子也太可怕了吧。我都有听到，我知道大家都是为了我的健康着想，我知道，就是因为我太懒了，就是想说，就是我很怕买东西后悔。后面我做了功课之后呢，我朋友跟我讲说，你要不就买一个最便宜的，然后这样子你丢的时候也不会心疼，然后就是你搬家的时候你也可以再买一组新的，然后你比较喜欢比较贵的锅具组。对，因为我就很在意，就是新的家如果搬家的话，我就想要把现在的东西全部丢掉了，所以我现在的锅子呢，其实有大部分都是朋友给的。我也觉得就是，我一直都觉得我的料理程度没有到需要用很好的锅子，就是没有到需要用很漂亮锅，就能用就行了。所以好了，反正我就买了一个这个，这个最便宜，这个是楽天Sale的时候买的，这样一组5000日元以内。他是买十点 set， 就直接买就是一组的，我就这一组就我在这个地方最后的锅具组，然后你们现在看到的那些锅子全部都会丢掉，而且丢锅子也是一件就是我很讨厌丢锅子这件事，因为他就是要买专用的垃圾袋，然后我还要去看说明书，而且他一个月只丢一次，不知道这个月有没有过了这样，然后我下个月就是我在北海道的最后一个月了，之后再回来就是12月22号、22号，就是要过年了，所以就是得在我下个月一定得把那些厨具全部处理掉之后，我才可以出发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所以就反正就是啊，我好躁郁，像这种就是 Diamond Cordo Pang， 他是这样讲的。反正就是我喜欢红色，所以我就买了红色的一组，一个这个。然后我看到我会买这个，我还因为它还附了一个这种垫，然后你可以就是这样做样足，然后在上面再堆这样。然后它还附了一个小的，因为我之前的那个锅子最常被人家念的就是这个 size 的方锅，因为我会拿来炸油炸的东西。然后它这个 size 刚刚好是，就是它可以就是油到这边，然后就可以炸，因为锅子小，你油就倒的少，然后一样就是炸东西就是要有深度嘛，所以我就买了这个 set， 就看起来都还 OK。还有一个那个煮泡面的锅子。它是可以就这样放上去，这样你就不会刮到下面的那个，我就觉得还不错。然后有覆盖子，这种的就是可以调的。哇，すごい，好棒哦！它是这样，然后你这样打开。然后按这个按键，它就会，它是两层的，所以不会在你炒的途中就突然掉下来这样。反正哦，好开心，它还附两个手把，它附两个，这个我就不开了，它是附两个手把，然后如果这个坏就可以换这一个，所以这个就先收起来。然后还附了各个大小的盖子，就是盖锅子的盖子，但这个应该就是如果你可以把锅子整个想说连料理一起放进冰箱里面的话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盖子，但是我们家冰箱大家也知道就这么小，没办法再放锅子了，所以这个应该是用不到，这个就从妈妈收起来。反正就这样啦，反正就是你们看到这样，这就是我买的新锅具，5000日元，我觉得还可以。你们看今天这个天，如果我去基丹是这个天的话就好了。
冷そば配上天冬，哇，男友的看起来超赞。Just all the stars. I never backed away. I played a record play. Loneliness befriended me. Felt older than me. I let go a little. I fell for something new. It was sweet for a moment. This love I never knew. It caught me little dreamer and said I'd be okay.Go of my ambitions and problems to next year. Now all of my dreams are floating like a river in my hands. At night in bed, talking to myself so wide awake. 来挑花，没有啦，植物，最近植物死光了。这间植物虽然很贵，但是长得超好的，很可爱，超 cute 的。他们家植物长得超好的，这样可以吧？这个感觉也不错，怎么样？你们觉得呢？养个不一样的吧。嗯，这个放玄关那边，真的看花店的植物就是不一样，它真的是包的超美的，而且长得很漂亮，就是不知道我回来的时候会不会活着。好可爱呀、啊！这个也换一下，今年换米老鼠的，去年是。不讲，这个刷浴室的也要换了，一年换一次。我的话啦，像这个也是必买。想在出门前把那边清干净，所以买看看这个，感觉好像还蛮厉害的。不知道啦，像男朋友每天帮我把花浇一下水，所以这个也是需要。像这个。听说超厉害，拿来洗一下我的，买两个好了，五包入，买两个就十次份嘛，可以把我的都洗干净。枪买这么多，你们看这个好酷哦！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这个是可以让呆公跟野菜，就是保鲜的。然后他怎么说呢？他说。你把它套在那个呆公上面，它们就会从这个颜色变成这个颜色，你不觉得很神吗？那还要找到一样大小的呆公、欸、不然套不上去、嗯、好可爱哦、喔、这个绒布的，跟迪士尼合作这一次，有没有红色的？红色好可爱，这多少钱？才500块、欸欸、这个颜色超 cute 的。我认真拖鞋，我有想买耶，我想买个一个，结果我发现它后面是那种就是这个材质的，然后这个材质通常碰上我们家的木地板，再碰上一点水就会跌死，所以虽然它很可爱，但我不能买它，这样太容易跌倒了，那难过。嗯，有很多颜色也超 cute 的，到24.5的脚都可以穿。我要买一个这个，要放在我们家旁边，拿来放洗。衣服的那个篮子，洗衣服的那个袋子，因为它这个有洞洞的，比较容易就是散气，就比较容易，比较不容易发霉。哇，它这个旁边还可以拆来洗的耶，还不错嘛，做的还可以，才500块。你们看好大一根大茄子，好喜欢这个，就是附近种农家种的水果。跟蔬菜超便宜的，我拿这个好了，才120，然后一颗这样。哎呀，蔬菜，哎呦，这个我挑个2颗，有时候就是会需要洋葱。我现在还是每次看到节瓜都会笑，因为我家那颗大大的节瓜我已经吃了4天了都没吃完。
果然冬天 Q 梨就变贵了，现在变这个价钱。秋刀鱼，生的，是生的秋刀鱼。哦，一库拉，哇，エビ食べるか？エビ、いら。买一个这个做成小鸡腿，炸的那一种。それから揚げにする。嘿嘿。他说要吃金鸡汤，所以我们买这个三包入的这个，这个北海道的。以后就这样，简单易了。这个是要丢掉的，我还要读说明书一下，是真的蛮脏的啦。你们看，好新哦，真的看起来超新的。新东西就是有新气象。将丢掉。有这个很久很久以前从来没有用过这个垃圾袋，你们就知道以后不要乱买东西。哦，还有空间呢，可以再丢一些モエナイモノ。都来找一下。我要阿瓦塞给他的日期拿出去外面丢，所以这个就是要这样先放在我们家一阵子。我来洗这个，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到这个超脏了，看不到吧？反正它就是黑到都看不到了。我这个表达行吗？它黑到都跨不会丢啊！我要用这个，我第一次用，上次那个大家跟我说不要用漂白水，今年再来一次。它上面是写什么呢？它会有那个啪啪啪啪啪，看冒泡泡。而且我每天都会用它喝咖啡，所以它应该有很重很重的咖啡渍。我要来整理家里面的植物了，没错，你们看，植物它不是都会就是像这样吗？就是有一点点。就是快死掉，然后土有点不够营养的时候，我就会就是反正就稍微弄一下啦，让它度过冬天。这个也是放玄关，这个就是从刚刚那些上面长得还不错的弄下来的，然后这个就是水养，所以就是只要阳光或洗一下就可以了。锵，你们有看到吗？它是亮的，所以刚刚那个真的黑到不行哎，洗超干净的。锵锵，你们觉得有差吗？我觉得还好呢，好像真的有就是掉一点点，但是真的我觉得没什么差。你们不要买，全部买起来最喜欢的还是这个，这个真的超亮，超神奇，好亮哦，亮晶晶像新的一样哎。你们会常常洗吗？有些人就不会常常洗，然后我就是属于那种一年我会好我来清一次的人。对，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样啊，给你们做参考。如果看到这个影片，就快去洗你的保温壶这样。前天上司拿过来的，我觉得我永远都吃不完它这个节瓜，真的够大，应该还可以再切明天跟后天。反正这个北海道现在平均是19度左右，所以它还是可以放一阵子没有问题的。じゃがいも、じゃがいも。要炸成仙了，姜炸完了，而且我今天就不忙，
今天放假不急着做料理，所以其实可以一个一个慢慢的炸这样。新锅子还蛮好用的，开心，太开心了。Hello 大家，今天是9月18号的晚上，我刚下班回来，现在9点，给你们看。这边邻居的爷爷给我们一个超级无敌大的呆工，然后呢，超好笑，我真的觉得我北海道超厉害。这个是楼上邻居给的洋葱，他家的姨妈，我好不容易吃到剩三四个，终于吃完，结果这个公司男朋友公司那边拿了一个巨大，我现在有好多姨妈，我现在是姨妈户哦，你们看这边这个姨妈跟这边这个姨妈还是不同品种的。第二批下去炸了，然后这边就是今天超不健康的晚餐。其实呢，我们两个应该吃这个配小黄瓜，因为我们今天午餐吃太晚了，所以根本就不饿。但是又买了这个，就想说不然就做吃看看，这样加减吃。那你在想说，我想要在马铃薯上面加这个新香料，感觉很像很好。我觉得应该就像科学面的那种感觉，应该是科学面的，有一点点香草这样。他说要加热之后就是跟这个拌在一起，但我又怕我男朋友不敢吃就浪费了，所以咱们先试个毒呗。啊，我觉得他应该不敢吃，这个我用沾的好了，我用沾的方式吃好了。这个我男朋友应该不敢吃，泰国月亮虾饼的那个酱，我去想，我觉得他应该是没有吃过泰式料理，所以我还是不要尝试好，免得等我这一盘都是我得吃的，我们就踩沾沾试这样，酱超不健康的，但是油是新的，我觉得应该还好，反正就是准备了泡菜，然后刚刚的那个 orange 的夏威夷口味，其实我觉得吃起来更像泰式，可是因为我没有吃过夏威夷口味的餐厅，所以我会觉得比较像泰式，因为我只有吃过泰式。然后跟 ketchup 炸鸡，然后小黄瓜，昨天的剩菜，然后跟马铃薯，没错。沾了一点点，吃看看。就是有点糖醋，然后 orange 的味子，然后这个这么点，那比例那看起那叫看起来，然后再配点那个小黄瓜，今天大概就这样吃，拜拜。